近日，相声演员郭冬临在社交平台晒出表演照片，并配文忍无可忍。正当吃瓜群众一头雾水的时候，郭冬临解释道，自己在春晚的一个节目，因为骗子角色的话外音说的河南话，就被不少人指责存在地域黑。然而自己深知观众是上帝，绝对不会骂观众。网友们纷纷直言，清者自清。也有人调侃，是不是以后都不能说方言了？据悉，今年55岁的郭冬临是中国著名相声演员、小品演员，多次登上央视春晚舞台的他，凭借《有事您说话》《得寸进尺》等，收获了不少观众的喜爱。翻翻深扒了一下郭冬临被黑事件，发现，在2017年的北京卫视春晚中，由郭冬临和孙桂田搭档表演的小品《取钱礼》，其中骗子的话外音涉及了河南口音，因此有人将矛头指向郭冬临，说他存在地域黑。如今郭冬临霸气澄清，对此大家怎么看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孙女士你好，你好，刚才我就给您打电话了，您有没有按照俺说的步骤去转账啊？这不正在转吗？咦，那中，还有10分钟时间，您一定要尽快办理。要不然您的账户就会被全部清空。